如果有来上课就会讲到，发了我们会叫它什么？会叫 copycat 拷贝吗？copycat。我一直很想了解说为什么叫 copycat， 还是猫都很容易去模仿别人。OK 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来，所以从这前面这两章的故事呢，告诉我们说，创新才有这个竞争力啊，那整个公司才能获得实质的利益。OK 好。那当然，如果说我今天讲这件事情的话，其实没有什么了不起嘛，因为这个嘛大家都知道的事情嘛，因为创新这里面一直在讲这件事情。好，所以我们来看，那创新呢要发挥在什么地方才是重要的事情，才是重点。我们要把这个创新，如果我们创新，我们一生只有创新一次的话，我们要把它发挥在什么地方？是发挥在品牌上面，还是发挥在产品上面？或者我们换另外一个问题来问？你觉得苹果这家公司会成功，是因为它的品牌很成功，还是它所做出来的产品很成功？是品牌很成功，还是做出来的产品很成功？有没有觉得是品牌的？有没有觉得是产品的 ？OK 啊，那其实管理这种，其实这边是交大经管所，那不管是之前各位有上过，如果说上专案管理，或者是等一下讲新产品开发管理呢？都是脱不了管理这件事情。那管理这件事情有个很好玩的地方，就是没有绝对的对跟错，你从任何角度讲都可以解释得通。这种叫做管理。OK， 所以这个东西呢，我觉得也没有所谓的真正的标准答案。它不像物理一样，这个东西丢上去它会掉下来。那如果丢上去，如果没有接到掉下来，可能会坏掉。那管理是没有一个标准答案。那我个人认为，如果从前面的一些证据来看的话，这个苹果这个品牌也不是说从2002年之后才有的，对不对？它1976年就有了，从第一代的那个麦金塔电脑就开始了那直到它开发了很多新产品，很成功的新产品之后，整个公司才怎么样起死回生，一路的往上走到今天举世皆知，连那个北韩的金正恩吧，都有在用苹果的产品苹果的产品。OK， 好，所以我认为说，如果创新如果抓飞在产品上面的话，其实可以带动你的品牌，然后带动你的整个公司一路的往上走。好，那这是一个微笑曲线，这是那个施先生所提出来的微笑曲线，应该大家都知道。那如果从微笑曲线的两端呢，一个是标准制定一路的往这边走，两边是品牌，那中间就是制造。那现在台湾比较大的问题是，台湾在这边花了之前可能之前10年20年在这边花了太多的 effort 在这上面了那当然是这个毛利比较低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如果我们要提升整个台湾的竞争力的话，各位觉得是要往这边走，还是往这边走会比较恰当，会比较容易？或是说您的职涯的规划的话，假设你现在在这个假设你现在在这个产业的话，您觉得你要往这边走，还是往这边走？好，这里没有标准答案。我今天讲完这个讲完之后，其实忘记今天不知道讲什么了，因为完全都没有标准答案。好，那当然我一开始就跟各位讲过，我是分享一些各位的看法，当然您可以不认同，但是这是我跟各位分享我的看法好，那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些有哪一些厂商来 Intel 做标准制定，做什么 CPU 的标准制定，做 X86 的标准制定。OK， 好，这没有问题嘛那来看一下Google， 它也是做标准制定，做 Android 的标准制定，对不对？做现在手机这个作业系统的标准制定。OK， 好，那请问一下，往这边走，你们觉得难还是简单？其实相对于来说，不是那么的简单。好，大家可以举几个故事给大家听这个手机的作业系统大家都知道，现在最有名的是 Android 嘛然后再就是苹果的 iOS 嘛那个微软的那个什么 Windows Phone 还趴在地上还没起来嘛 OK， 那各位知不知道现在三星是手机那个 Smartphone 的市占率第1名没有错他自己有推过自己的作业系统，各位知道这件事情吗 ？OK， 没有成功没有成功 OK 好，那当初 Nokia 为什么会衰败？各位知道他的手机，我一直觉得他手机非常非常的好，因为有一次我把它放在我前口袋里面，然后骑车，那是因为一个很大的震动，结果我手机就自己这样跳车跳
拆到地上去4分5裂，然后我回去赶快停车把它捡起来装一装，那竟然还可以用，还用了跟着我1年多。哦，所以 Nokia 手机的就硬体来讲，它的手机的品质是非常非常好的，这点是其实是毋庸置疑的。但是它败在什么地方？它在整个作业系统的制定上出了一些问题。OK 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如果就行销啦、品牌这一块，这边都是这个国内很有名的厂商啦。OK， 好，所以那 HTC 呢，来大家觉得说 HTC 从这几年开始就开始变成什么？全世界大概100大品牌吧，哈，好像有一度好像有进入全世界100大品牌，有一度了哈。有一年我忘记是哪一年了，但是现在又退出来了，没有错。OK， 所以如果从 HTC 的发展的轨迹来讲的话，事实上它是这几年的事情，对不对？大概从2006或2007吧，好，大概这几年的事情。所以如果说其实你要发展一个品牌，如果说你有一个很好的产品去支持你的话，其实大概5、6年就很容易发展起来了 ，OK 吗？好，所以我个人认为，在这样子的第一点呢，其实我们要怎样？要朝这边走，哦，是第一个会比较相对来说比较容易，相对来说比较容易。那第二个，这边的时间也会比较短，比较短。OK， 好，所以我们如果说创新的话，要把什么？刚刚讲过，第一个在产品上的创新，第二个，我们可能在哪里通路行销或是品牌上面的创新。所以我这边提了一件事情，价值链在这边右边的创新呢是怎样？我个人认为忘记了，这边应该打几个小字的。我个人认为是未来必走的方向。OK， 到目前为止应该没有太大的问题嘛？到目前为止，我个人认为还是老生常谈的还是老生常谈哈。那接下来呢，有一件事情来有一件事情忘了跟各位讲其实今天来讲的东西，只希望各位花了这大概2个小时多的时间，只希望各位如果说你考不考试，那是另外一件事情了只希望你带回去2个东西只希望带回去2个东西。很简单2个东西，就是我今天要传达的2个很简单的意念来，所以我们等一下会来看所以我们前面花了一点时间在讲创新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但是呢，各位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创新也可能会是什么？虽然2016年过了创新也可能会是什么？一场很大的灾难，有没有可能 ？OK， 好，那我们一样，我们再来看几个故事。好，来各位想象一下，如果今天有送你一只手机，这一只手机呢，它可以让你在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打，没有漫游的问题，在太平洋中间也可以打，喜马拉雅山上面也可以打，没有，你的号码都一样，没有滥用的问题，你在全世界每一个角落打的费率都一样。OK， 那这样子的手机呢，事实上在怎么样？1990年，在离现在23年前就有这样子的手机了。你觉得，如果说在这个时间点，你会去买一只吗？不会去买一只这样子的手机。好，我们现在看这个东西是不是一个创新？在1990年那个时间点来看好了，是嘛？它是一个创新嘛。来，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样子，各位觉得在1990年是一个创新的产品，它后来的下场是什么？如果说各位，我相信各位应该有听过这样子的一个案例的Iraqi 有没有听过？那个 Motorola 的一个很有名的一个叫做一计划，Iraqi 是一个那个元素化学元素，它是一个一计划那简单的说，它就是一个什么卫星电话，它是一个卫星电话。OK， 好，那这个卫星电话呢，这是当然是创新没有问题它这个总共耗费了50多亿的美金那发射66颗的卫星那组成了一个全球的卫星通讯系统。好，很不幸的在这个开通了16个月之后呢，因为实在这个财务负担很重结束它的这个 business。OK， 好，那最后很惨的一件事情是，它仅剩的850万美元呢，各位知不知道这850万拿去干嘛？最后公司最后的一点钱是拿去把这66个卫星把它弄回来地球，弄回来大气层摧毁掉。OK 吗？所以这样子在1990年是一个创新，在12年后，它烧了50亿美金，烧了50亿美金。OK， 好，我们再看另外一个例子，因为有人会讲说那个东西又不好用然后你可能没有做过什么市场调查
好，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例子。那这个例子在管理上其实也很有名哈。好，这是一个福特的车子呢哈，这个它的车号的品牌叫做这个 Excel 哈 Excel。那这个名字呢是福特，福特第一代创办人叫亨利福特嘛，对不对？那这个名字是亨利福特儿子的名字哦，他把自己的名字挂在这个车子的型号上面，其实可以知道说他对这部车子是多么的重视。OK， 好，那看一下，那这个车子呢，在当时是拥有2项全新的技术。那这个车子在开发之前呢，他做了10年的市场调查。那调查什么事情？要调查针对车主的一些，他到底车主针对车子喜好什么啊，不喜欢什么啊 ？OK， 那可能解决一些什么缺油上面的问题啊 ？OK， 好，那他做市场调查也看到说，这样的车子呢是有存在的市场，20%的人会去买类似这样子的中型房车。他也做了5000万美元的宣传费用来达到什么充分的宣传 ？OK， 那各位觉得这样子，就你的公司产品来讲，这样应该够了吧？产品是新的，消费也有市场，也做了适当的宣传，这样到底还有什么不够呢 ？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他做这些事情之后呢，好，一样哈，那就是一个创新的灾难啊。那这样的销售数字呢是当初它的市场计划的只有卖出原本的1/5，那1年半就停产了。那整个损失是2.5亿美金，的研发费用还是什么2亿的这个管销费用。那这个如果跟刚刚那个50亿比的话，是稍微少了一点的，大概4.5亿，也烧了4.5亿。但是也好不到哪里，也好不到哪里去。OK。好，那这边大家其实这些东西市场的 Google 上一定都找得到了。那这边就会列举了一些这个失败的原因啊，那失败的原因，像这样子，比如说这个车子呢，它事实上当时的市场是一直在变化，本来是中型房车，大家是喜欢买中型房车，但是很不幸他遇到了谁？遇到一个叫做丰田先生的人，福特先生遇到了丰田先生，因为丰田先生当初一直用什么小型车，一直在攻美国市场，所以大家发现，小型车看起来好像开起来比较顺，也比较省油，所以那时候整个市场就偏向了小型车。OK 好，那所以看到错误的市场调查方式，那因为他调查的人呢，都是一些怎么样，美国的有钱人，废话，当然有钱人就喜欢买中型的车，这是没有问题的。OK， 好，那这边市场里面之前在调整。OK， 好，所以这个配曲呢，这是我各位带回去的，希望各位带回去的第一个观点。我们一直在讲的创新没有错，创新。但是呢，各位不要忘记了，创新有可能是一场灾难，有可能花掉你公司的钱，有可能花掉你的整个人生，但是弄不出一些东西来。OK， 那我们要做创新的是什么？一直叫做有价值的创新。好，那什么叫有价值的创新呢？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我们一定要有一个很好的创新的概念。第一个很好的创新的概念。OK， 大家知道那个 Evernote 吧？那个笔记型软体。前阵子前2天我刚刚看到他讲了一句话，也跟大家分享一下。他说创新其实不是什么了不起的事情啊。所谓的创新概念呢，就是把你生活的事情、生活周遭的事情，把它做得更好，或是做得更简单，就是一种创新的。那这个东西我觉得大家可以去思考一下，创新概念其实并没有那么困难。但是我们创新的概念要加上什么？我们要加上一个适当的管理流程，适当的管理流程才会变成什么？真正有价值的创新，有价值的创新。OK， 好，那在这边呢，我必须要定义一件事情什么叫做流程？各位觉得流程的概念是什么？来，各位这边有上过 PMP 吗？我是走错教室，不会真的未来的 PMP 来的吧 ？PMP 要各位3年内要renew60个 PDU 嘛，对不对 ？OK 吗？那我为什么要提 PMP？ 来，各位不要害羞，让我举手一下。各位有上过 PMP 吗 ？OK， 那为了去 renew PMP 来的renew PDU 来了，我知道一下吗？没关系，我不会帮你改进去。OK， 好，那不管怎样 ，PMP 讲的也是什么？也是一个流程的概念。什么叫流程的概念？我个人定义流程的概念是什么？它可以重复你的成功。它可以重复你的成功。你如果做这件事情，你按照这个流程，假设是成功的话，下一次再丢这样的东西，就好像机器一样，再丢同样东西进去，它按照一定的流程出来的还是什么好的东西。OK， 流程第一件事可以重复。